今天不猜单词了，来说一个句子。这个呢是一个 GRE 里面的句子。好些年前呢，有这么一个学生在我这边上 GRE 的课，然后他把这个句子理解得非常的惨，就完全的错误 ，totally wrong 的那种感觉。这个句子呢本身是这样子的 ：More probable is bird transport, either externally by accidental attachment of the seeds to feathers, or internally by the swallowing of fruit and subsequent excretion of the seeds。 正确的句子分析就不在这里说了那是 GRE 的内容，大体讲的就是种子怎么被鸟传到各种地方去的，就是植物的一个扩散繁衍的过程。但是那个同学讲错的版本是至今都依然定在我脑中，因为真的太荒谬了。他是翻译完根本就没有仔细去思考这个对还是不对，还写在作业本上，就是交了上来给我看。但是我是觉得你写完了是真的没有自己检查过吗？这个句子荒谬到你自己都不相信是不是？本质上是当然了，英语底子太弱，所以当时做的就很糟糕。他会查一些英文词典，但是查的也很肤浅，所以并没有想到有些意思在这个句子里是读不进去的，所以在他的翻译版本中，他把 transport 理解成了狂喜。你们去查词典也会发现 transport 作为名词，除了指运输运送这样的概念，它确实有个意思是指强烈的情感，狂喜狂怒都可以，但它并不是我列的这个句子里应该用的含义啊。然后他还能为自己的这个理解找到进一步的支持，因为他说 attachment 可以指爱慕或者忠诚，这爱慕和忠诚也就是一种强烈情感的表现。我说你这么想好像也没错，但是你不能看看旁边写的是种子和羽毛吗？是羽毛爱慕种子，还是种子忠诚于羽毛呢？这个放在这里是个奇幻的故事吗？你不觉得讲起来不对劲吗？在这里 attachment 就是附加附着这个概念呀，他这个理解就等于完全没有照顾到原文这个 externally, internally, either or 这个大的并列结构啊。后面还有个有趣的，原文呢后面写的是 the swallowing of fruit and subsequent excretion of the seeds， 这明显是两个 of 结构的并列。我到现在都很清楚记得他给我交上来的版本里写了一个吞下了粪便这么一个短语，他要是稍微多注意一下的话，就会发现 swallowing 是跟 fruit 搭在一起的，那个 excretion 是跟 seeds 搭在一起的，也就是 swallowing 跟 excretion 根本就没有同时在一个短语里出现。但是呢，他没有注意，眼睛看差了，所以这就得出了吞下粪便，也太可怕了一些。当然话说回来，这里的 excretion 并不是粪便这个具体的东西，指的是排泄这个动作，算是一点后话啊。这个学生呢后来去了 Duke，